小朋友好，这节课呢我们画一只大公鸡啊，用到很多种颜色，我们这只是其中一部分。小朋友看画的时候呢看一下啊，用的颜色啊，我们先用这个深红色，画它的鸡冠，这只威猛的大公鸡我们就画好了啊，大公鸡非常漂亮，而且呢比较好斗啊，有地方呢这种好像是斗鸡，专门是用来那个互相战斗的啊，但是呢它样子特别漂亮啊，小朋友呢以后也可以画各种各样的公鸡啊，还有白的黑的还有黄的啊，很多种样子公鸡，有机会呢我们去看一看，然后呢试试看看能不能把它们画出来。好了，这节课呢就到这里。小朋友，如果你在学习过程中有什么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如果你觉得这节课对你有帮助，请帮忙转发，和更多的小朋友一起学习。高琼见，感谢你的关注，小朋友，再见。